的这起车祸呢，就是让一位女骑士被卡在了厢型车的车下。当时呢，这机车是弹飞了，但是女骑士被卡在底盘下头，动弹不得。这消防员只好跟附近的修车厂借来千斤顶，最后竟然是非常顺利的把人给救了出来。哎呀，沙地哎，沙地哎，再再来来来来，我叫你，我叫你，等下哦，哎，沙地哎，沙地。现在救兵顶去边啊，要救一个。女骑士跟厢型车撞个正着，结果整个人卡在厢型车的底盘底下，动弹已经痛苦不断哀嚎。好痛啊！小林来啊，一个。受伤的听无，要不要紧？厢型车的底盘这么低，瘦小的女骑士就这么刚好卡得死死的，怎么钻就是钻不出来，就连消防队员获报到场也束手无策，只好紧急跟附近的修车厂借来千斤顶，才救出脱困的女子。这一个车祸脱困了，人员已经顺利的这一个脱困了。那现在救护人员呢、正在实施这一个救护啊评估以及这一个止血包扎的这个动作。20号晚上7点多，女骑士骑车行经台南市盐水区时，擦撞一辆厢型车，没想到一撞，整个人就滑到了厢型车底盘下面。还好消防队员用千斤顶及时把人救出，但是厢型车的底盘这么低，要钻都很难的，更何况是车祸卡到车子底下。还好女骑士命大，只有皮肉伤，真是不幸中的大幸。记者赖冠璋、邱品琪台南报道。